兽医们已经对这2只小狗感到无计可施，决定让它们安乐死。然而，就在这个关键时刻，小狗的举动引起了大家的注意，而接下来的反转更是让所有人始料未及。艾丽博士在周一的早晨来到了希望动物收容所，经过一个漫长而难得的周末休息，回到了日常的工作中。早晨的宁静并没有让他的心情好转，因为他已为当天的任务做好了心理准备。那一天，他将面对工作中最令人心碎的部分。他走进办公室时，满心希望这样的责任永远不会成为他的日常。然而，当他坐在办公桌前，深深叹了口气时，他明白了自己必须面对的残酷现实。收容所的政策非常明确，那些没有对治疗做出反应且正遭受痛苦的动物，为了避免更大的痛苦和防止传染其他健康动物，必须被安乐死。这是为了让他们免于继续遭受折磨。虽然这种决定对艾丽来说始终是个痛苦的过程，在她的职业生涯中，安乐死的情况非常少见，因为艾丽和她的同事们始终尽全力为每一只动物争取机会，不轻易放弃任何生命。只有当所有办法都无效时，安乐死才会成为最后的选择。然而，有些病例实在太复杂，尽管他们尽了最大的努力，只剩下安乐死这唯一一个选择。如今，面对眼前的任务，艾丽感到自己仿佛又一次失败了。她未能挽救这些无辜的小生命，未能兑现作为兽医的誓言。对于小白和大黄这2只病痛缠身、对治疗没有反应的小狗，安乐死似乎成了唯一能解脱他们的方法。然而，艾丽并不知道，当天被安排安乐死的小狗会以意想不到的方式打动她的心，导致事情有了完全不同的结局。艾丽拿起架子上当天安排安乐死的动物名单，当她看到小白和大黄的名字时，心头一沉。这2只小狗，她实在不忍心让它们走向终点。她靠在椅子上，陷入了深深的思考。艾丽不禁回想起小白和大黄的过去，他们的故事打动了每一个接触过他们的人。2只小狗曾在胡志明市喧闹的街头被发现，身处在一个对他们来说既陌生又危险的世界。自从来到收容所后，小白和大黄就形影不离，总是紧紧依偎在一起，寻找着彼此的安慰和温暖。他们之间深厚的感情感染了所有的工作人员，尽管遭遇了困境，这2只小狗依旧在彼此陪伴中找到了力量。然而，不幸的是，尽管给予了极大的医疗关怀，他们的健康状况却迅速恶化。每一种治疗和干预都未能带来预期的康复结果，包括艾丽在内的收容所兽医们已经尽了全力，但情况似乎无望。再次看着名单，艾丽喉咙哽咽，她知道似乎别无选择，只能安乐死。然而，想到要结束这2只可爱小狗的生命，几乎让她无法承受。小白和大黄的故事开始于他们被善良的佛教尼姑在一座宝塔附近发现。尼姑们不忍心看到这些小狗在街头挣扎，四处寻找食物，并忍受恶劣的天气。看到这2只虚弱的小狗冒着生命危险在繁忙的马路边游荡，这一景象让他们无法忽视。在同情心的驱使下，并抱着对奇迹的期望，尼姑们用食物引诱小狗，将它们带到了希望动物收容所。较大的小白总是用爪子紧紧抱住他的小伙伴大黄。这个感人的举动展现了这2只营养不良的小狗共同面对的创伤。尽管经历了这些磨难，它们始终彼此依偎，即使现在它们即将在动物收容所得到康复，它们之间的深厚羁绊依旧融化了每个人的心。
他们的故事也在整个收容所广为传播，但没有人知道，他们之间的联系远比表面上看到的更为深刻。每当这两只小狗紧紧依偎在一起时，艾丽都感到自己不得不面对这一痛苦的决定。尽管内心挣扎，她还是硬着头皮走进了小白和大黄所在的犬舍。然而，没有什么能让她为接下来发生的意外发现做好准备。当她走进他们的犬舍时，看到他们依偎在一起。然而，真正让她心碎的是，小白和大黄都闭着眼睛，看起来像是平静地接受了命运。小狗们是否已经感知到自己的命运，并选择接受它？艾丽不禁思索，情感渐渐占据了她的心。泪眼婆娑的她跪在他们身旁，轻轻抚摸着他们的毛发，准备将他们带到安乐死的房间。然而，在那个瞬间，她无法摆脱一种感觉，这两只小狗有着某种特别的地方，与她多年作为兽医遇到的其他动物截然不同。这是因为它们之间那不可思议的羁绊，还是她的情感在捉弄她？就在这时，仿佛察觉到了她的存在，小白缓缓抬起头，目光与艾丽相对。在那短暂的瞬间，他看到了一丝希望与决心的火花，这让他大为惊讶。大黄感受到小白的动作后，也跟着动了一下，更紧地依偎在小白身旁，似乎不愿意让他离开。看到这温馨的一幕，艾丽的心中充满了情感。就在这时，一个惊人的秘密以出人意料的方式揭示了出来。艾丽注意到，大黄的呼吸通常是艰难而浅浅的，这是他健康状况不佳的主要症状之一。但现在，当他蜷缩在小白身边时，呼吸竟然变得平稳。这一令人震惊的发现让艾丽感到困惑，带着好奇心，她小心地将小狗分开，想看看它们的反应。而就在那一刻，意想不到的事情发生了。在他轻轻将它们分开后的片刻，大黄开始呜咽，呼吸再次变得急促，和往常一样困难。但当他依偎在小白身边时，呼吸却是如此顺畅。艾丽不禁自言自语，努力理解这一切。她把大黄重新放回小白的怀抱。令人难以置信的是，大黄的呼吸再次平稳下来。艾丽的思绪飞速转动，难道可能是小白以某种方式在帮助大黄康复吗？这似乎毫无道理，而且这和他作为兽医职业生涯中见到的任何情况都不一样。他决定进行一些测试，希望能找到答案。艾丽仔细地监测着他们的生命体征，观察每一个细节。她记录了数据，测量了呼吸频率，并检查了任何痛苦的迹象。艾丽的思绪充满了各种可能性。小白的存在是否真的能对大黄产生足够的镇定作用，使他的呼吸得以稳定？或者他们之间是否有更深的联系，超出了他们所能理解的范围？他知道，在做出任何最终决定之前，他必须了解更多情况。收容所的政策虽然明确，但这一出乎意料的发展给了他一丝希望。或许还有另一种办法。他无法在没有探索所有可能性之前，就让这两只小狗被安乐死。他们的羁绊是如此特别，或许它能成为他们生存的关键。在接下来的几天里，艾丽和工作人员密切观察了小白和大黄。然而，令人难以置信的是，结果表明小白的存在似乎对大黄产生了一种安抚作用，仿佛它提供的不仅仅是陪伴，而是一种情感支持。随着观察的深入，越来越清楚的是，这种羁绊是非凡的。这启发了艾丽进行更深入的研究。她发现了一些关于情感联系如何显著影响动物身体健康的研究，这些与人类的情况非常相似。有了这一新的认知，艾丽突然意识到，
当这2只小狗被带到收容所时，它们营养不良，病弱不堪，却从不愿意分开。然而，当收容所开始对它们进行治疗时，小白和大黄却被分开了。基于这一理解，艾丽提出了一项非传统的治疗方案，不仅仅是针对小白和大黄，还包括对收容所的其他动物。这一方案不仅包括身体治疗，还包括情感和心理支持。起初，收容所的董事会成员对这一方法表示怀疑。然而，在亲眼见证了这2只小狗之间的非凡羁绊后，他们决定试一试这个新的治疗方法。满怀希望的，他们开始了新的治疗计划。随着时间的推移，结果令人难以置信。大黄的健康状况显著改善，甚至让人感动落泪。与此同时，小白也变得更加活跃，开始表现出活泼的天性。这2只小狗之间的羁绊似乎成为了它们康复的关键。艾丽在她的社交媒体页面上分享了他们的故事，发布了有关他们康复历程和非凡羁绊的更新。她为自己给了他们第2次机会感到欣慰。小白和大黄的故事感动了无数人，大黄和小白的故事逐渐传播开来，吸引了全球爱狗人士的关注。人们被这2只小狗之间的深厚感情和他们不可思议的坚韧精神所感动。更让人倍感温暖的是，来自真正动物爱好者的捐款开始源源不断地涌入。这些捐助确保了收容所不仅能够继续为小白和大黄提供照顾，还能帮助其他有需要的动物。看到小白和大黄的故事产生了如此大的影响，艾丽内心充满了感激和自豪。这2只曾濒临安乐死的小狗，激发了一股善意和支持的浪潮，将在未来帮助更多的动物。然而，对艾丽来说，更多的惊喜还在后面。现在这2只小狗已经完全康复，她最深的愿望是它们能够被同一个家庭收养，在一起度过余生。毕竟他们在那样的艰难中彼此相爱，并共同度过了难关。通常，当有访客来收容所寻找伴侣时，他们只会选择1只狗。然而，对于小白和大黄来说，分开他们是绝对不可能的。这对搭档是不可分割的，分开他们可能会让他们陷入长期的抑郁，无法正常发挥应有的活力并与人互动。随着他们在社交媒体上的知名度不断上升，艾丽希望会有人感动到愿意同时收养这2只小狗。然后有一天，令人震惊的事情发生了。一天傍晚，当艾丽工作结束，准备离开收容所时，她接到了当地一家新闻台的电话，他们有意为小白和大黄做一个专题报道。激动不已的艾丽立刻同意了，希望通过他们的故事，能激励更多人去超越表象，看到每一个生物的生命和爱的潜力。艾丽完全没料到小白和大黄的故事在采访播出后会带来如此巨大的反响。出乎意料的是，许多人收看了那个节目，想了解更多关于这2只小狗的故事。小白和大黄在采访中如往常一样依偎在一起，成为了节目的明星。采访中，记者问艾丽是什么主要因素拯救了这2只小狗。她微笑着看了看正在玩耍的小白和大黄，回答道：“我认为是他们拯救了彼此。有时候，所有需要的不过是一些爱、第2次机会和满满的希望。”那个夜晚，采访播出后，事情开始发生改变。这是一个难忘的时刻，来自世界各地的人们纷纷试图与艾丽和2只小狗联系。令人意外的是，许多观众表达了收养小白和大黄的愿望。然而，那些有意向的人住得太远，来自世界的不同角落。尽管如此，这次采访为收容所带来了大量的财务支持，收养率也因此翻倍。
许多宠物找到了永远的家。这都要归功于小白和大黄那不可思议的感人故事。就在大家以为小白和大黄找不到收养家庭的时候，出乎意料的事情发生了。几周后，一个来自乡村的家庭来到了收容所，他们一眼就认出了艾丽，满怀喜悦地走向她，解释说他们在新闻上看到了关于小白和大黄的故事，并立即与这2只小狗产生了强烈的共鸣。艾丽和其他工作人员兴奋不已，热情地欢迎了这个家庭，并立即带他们去见小狗们。小白和大黄现在已经恢复得很健康，看到家庭成员后，他们兴奋地摇着尾巴，跳来跳去，还不停地叫着。这一幕的欢乐景象让这个家庭更加喜欢他们了。经过严格的审核程序，这个家庭被批准收养这对小狗。然而，当艾丽和工作人员目送小白和大黄与新家庭一起离开时，这一时刻是苦乐参半的。尽管他知道自己会非常想念他们，但看到他们与新家庭在一起，没有被分开，心中充满了温暖。由于这2只小狗在社交媒体上已经很受欢迎，艾丽很高兴看到他们的新主人，甚至为他们创建了一个个人主页，吸引了大量在线互动。她翻阅了一些帖子，看到他们在新主人身边幸福地玩耍，脸上流下了泪水，内心充满喜悦。回想起自己曾经想要对他们实施安乐死，一切却因为他发现了他们之间的特殊联系而改变了。小白和大黄一起能够为彼此提供情感和心理上的支持，理应得到第2次生命的机会。艾丽很高兴自己成为了他们旅程的一部分，并为自己给了他们这个重生的机会而感到欣慰。小白和大黄不仅仅是特别的小狗，但他们也教会了他关怀和情感对一个人整体健康的力量有多大。看完以上这个故事，你有什么想法吗？欢迎在评论区分享你的观点。绽放，春意盎然。世界之大，生命之微小，需要撑起翅膀，努力寻找新契机。下一刻，你的精彩就会到来。一群狗狗突然出现在大街上，本以为他们是负责表演的动物嘉宾，可没有想到，这些狗狗竟然是有它们的自身来意。狗狗本生活在安静的田间，它们从来不会参与到人类的生产与制作中。对于狗狗而言，最快乐的事情就是每天可以自由奔跑，不管是在雪地中，或者是坑洼不平的田间，只要是可以畅快的奔跑，就没有其他要求。从人类角度来说，满足狗狗这点要求并不算什么难事，只要让它们随意玩耍即可。可就是有那么一部分人，还是给狗狗带来了困扰。刚刚被大雪喷洒一地的洁白无瑕，让人看到后忍不住沉迷其中。即便是正在开车的人们，大家也会被这一场雪景迷住。就在路上的车辆还在感叹大雪之美好的时候，突然眼前出现了一群蓝色毛皮的狗狗。这些蓝色的精灵很可爱，它们排着队伍从路边走过，可是车辆却没有它们这样自由。由于狗狗横穿大路，司机需要刹车，才可以看清楚这些蓝精灵的真实样子。狗狗身穿蓝色的毛衣，在现实中很少见，所以就有不少人将这一幕拍摄下来，同时上传网络。由于狗狗当时的毛发颜色让人看着很是惊讶，还有不少人为此而感到害怕。到底出现了哪些事情才会让狗狗这个样子？总之，民众传出来的声音很多种，有些让人害怕的言辞更是令人感到心惊胆战。随后就有人对此进行了专门调查，毕竟狗狗出现这种毛发并非正常的现象，需要进行专业的调查之后才可以知晓真正的原因。经过一段时间调查之后得知，这些动物应该是被附近的废弃工厂泄露的药物感染所致。在众多药物中，有一些有毒的物种也已经沾染到狗狗的身上，所以它们的毛发才会被染成蓝色。后期也有专业调查人员认为，这些狗狗会出现蓝色的毛发，或许是有一部分原因来自于附近的化工厂，那里已经关闭9年之久。狗狗流浪到那里之后，开始寻找食物，不小心触碰了有毒的化学物质，
才会让它们的毛发瞬间变成蓝色。还有一种可能，狗狗皮毛被染成蓝色，说明它们已经直接接触到有毒的物质，甚至已经潜入到它们的身躯中，所以才会导致皮肤出现变色。不管最初原因如何，蓝色狗狗的照片对外散播之后，就有不少人开始对此进行关注。被发现的这些狗狗们也已经被过往司机拨打了救援电话，并向动物保护协会讲明了现场情况。随着救援人员的奔赴，发现这些蓝色的狗狗并没有离开，似乎在等待救援人员抵达一样。蓝色的狗狗被送往医院进行检查，经过全身体检之后，发现狗狗并没有生病，身体很健康。至于毛发为何会出现蓝色，目前还不能解释清楚。考虑到狗狗的安全问题，动物保护协会已经将它们全部收养，其中有2只狗狗已经找到了新主人。后期经过权威媒体调查得知，周边陆续出现了绿色、黄色的狗狗，它们都是在附近仓库游荡的流浪狗。之所以会出现毛发染色的情况，应该是它们纷纷钻进了带颜色的粉末袋子中。经过检测，带颜色的粉末袋子并没有有害物质，只不过它们之前装过类似的色粉，才会出现这种结果。好在大家的担忧有惊无险，狗狗们身体也很健康，大家也不用再为狗狗的身体健康担忧。有时候必须要点赞动物们的智商，它们在落难的时候主动向人类求助，最终也获得了人类帮助。下面的这只狗狗，它前期的命运也很悲惨，后来遇到主人收养，以为快乐的生活一直开启中，未料后来的狗狗却容貌尽毁。关于狗狗与主人友好相处的案例有很多种，其中关于狗狗报恩的事情也不在少数。曾经有一只流浪狗，它本来是想要外出寻找一些东西吃，没有想到一路走过来没有得到一点食物，流浪狗饿坏了，它努力迈动身躯，想要做最后的努力。终于在傍晚的时候，它发现了一家人正在野外聚餐，狗狗忍不住走向前，想要去寻求食物。家人看到狗狗如此可怜，便投喂了它一些食物。等到一家人返回家之后，狗狗还在后面偷偷跟随。一连几天下来，狗狗始终守护在家门口。很快，对于家里的成员组成也大概有了了解。看到这样可怜的狗狗，男人也不忍将它赶走，便每天都会给它一些食物吃。如此下来，狗狗对于这一家人很是感激，为此也成为了家里的大管家。每次只要家里来了陌生人，狗狗都会通过叫声来通知家人。自从有了这只狗狗之后，家里比之前增加了很多欢乐。对于家人，狗狗一直都很忠心，而且还很粘人，时常会与家人一起玩耍。对于男人家里的孩子很关心，经常可以看到他们一起开心大笑的场景。不管在任何时候，狗狗都会紧跟在孩子身后。一天，男人的女儿正蹲在家门口玩耍，可一辆摩托车因为拐弯超速，对女儿构成了生命威胁。这时，狗狗瞬间从旁边跑了过来，挡住了摩托车的方向。2个孩子被突如其来的摩托车吓了一跳，但身体并没有任何问题，反而是那只可怜的狗狗，因为它用身体去抵挡摩托车的冲击，所以此刻受了重伤。当男人跑出来的时候，男人已经看不清狗狗的样貌。男人立即将狗狗抱到车上，送往医院进行治疗。医生看到狗狗的时候也感到很吃惊，他表示狗狗的脸受了重伤，想要恢复曾经的样子显然不太可能，所以医生询问是否要继续治疗。此时男人并没有任何犹豫，即便是要为狗狗支付高昂的医药费，但他也很愿意。从狗狗为孩子遮挡摩托车的那一刻，男人就已经认定狗狗是自己的家人，他坚决不允许自己的家人有事。经过一段时间治疗，狗狗的身体逐渐康复，但是他的脸却永远都不能恢复过来。男人将狗狗接回家后，担心孩子看到狗狗的样貌会害怕，可没想到孩子看到狗狗却张开双臂去迎接。如今狗狗已经升级做了妈妈，在男人家里过得很好。社会上不少爱心人士听说了这只狗狗的事迹，大家对于处于生命垂危的狗狗不再选择放弃，而是想要努力挽救它们，也想要让自己家的狗狗可以继续快乐地生活下去。狗狗凭借一己之力换取了2个孩子的健康，它的无畏牺牲对于这个家庭而言绝对是莫大的帮助。也正是通过这件事，让不少人的内心发生变化，不但激发了人类爱动物的意识，同时也让大家更深刻地感受到了来自动物的恩情回报。